各位剧场人朋友，大家好，我是全沙茜南团馆方。那这堂课呢，事实上它是一个补充啦，因为我发现有几个小小的功能没有讲到。那这堂课我们先讲一个其实在 Vectorworks 里面也是蛮重要的一个功能，它事实上很重要，只是因为太小了，所以常常会被忘掉。那个功能的话就是单位的设定。那你要怎么去设定单位呢？其实很简单，你只要 File 这边按一下，进到这个 Document Setting 的地方，它就出现这个 Unit 就是单位的意思。进去之后呢，你就可以去设定你这一份文件你需要使用的单位是什么。那像我现在设定的是公制，而且是公里，你也可以把它设定成公分。如果你不需要用到太仔细的话，你可以设定成公分，或者是你也可以设定成公尺，甚至你可以设定成公里。如果你在做大型的景观设定，你就可以做公里。那你也可以用英制的，比如说像是 feet and inch 啊这些东西。那同时它不是只是改变这个设定而已，它也会改变整个系统它使用的各种不同的资讯的设定。比如说你在灯光照明本来是流明，公制是用流明 lumens， 它就会被换成所谓的烛光，就是 footlight 这个设定这样。因为在英制里面他们是用烛光的设定。那你可以用公分，你也可以用公里，正常来讲我们都是用公里啊。对，那设定完之后，这边你就可以去设定说你希望它精细到什么样子的程度，不管是这些空间也好啊，那音量啊，还有角度这些东西你都可以去设定，所有的东西都是可以做设定的。对，那这个东西就让大家自己去抓，因为毕竟就是会使用的几率，其实大家都大概只有最刚开始第一次设定的时候会去改，后面都不会再去改它。好，那单位设定就在这个地方。那第二个呢，我们要讲的是，其实我那一天在讲第11堂课的时候，我们在讲这些载具的这些2D 的跟3D 的这些舞台上演出会使用到的设备，有的东西没有讲到，而且它很重要。它就是这个工具 Soft Good Tools 这个工具。那这个工具其实是让你创造在舞台上会使用，而且是软的东西。软的东西有什么呢？很简单，就是 curtain 啦，当然就是我们所谓的布幕，还有我们的布景。这些东西都是用这个 Soft Good Tools 去创造的。那我们就来做一次给大家看怎么去使用这个功能。好的，那首先呢，我先在这边随意的绘制一支灯杆，我们就绘这个10米长的灯杆好了。那是10米。这样，因为我现在的单位是公里嘛，所以现在这样子的话就会是10米。好。绘制完之后呢，赶快视窗赶快跳出来。电脑是不是快要死掉了呢？好，一样我们把它按照我的习惯设定成 double。OK， 这样子我们就产生了一支灯杆了，对不对？然后呢，这支灯杆它现在还是一个 lighting pipe， 就像我之前所讲的，它应该要被变成一支lighting position， 它才可以拿去挂灯啊什么之类的东西。所以我们接下来呢要做的事情就是要把它变成 lighting position。那这边的功能其实都大同小异啊，就是照着我们之前常使用的这些功能。哇，它竟然没有回应嘞，太扯了，电脑太扯了，一瞬间刚刚还跳出了什么东西啊？好，我们就把这个 object convert to position， 然后帮它取个名字叫做 electric。pipe 1 因为滑鼠有点慢 OK， 那这根杆子它现在就会变成了一个 lighting position 了。好了，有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开始在上面创造我们的布幕咯。那布幕大家都知道，我们其实是有在剧场里面有很多种不同的形式的布幕嘛。那总体而言，在 Vectorworks 里面我们可以把布幕分成2种，一种是普通的 curtain， 另外一种呢则是所谓的 border。这2种不同的布幕，我不是在讲说剧场里面，而是在讲 Vectorworks 这个软体里面。所以当你选取了这个 Soft Good Tools 之后，你可以选择这个 Preferences， 我们再去设定，先设定我们想要去如何的创造这个 curtain， 我们再去创造，真的去把 curtain 创造出来。好，哇，这电脑真的还好吗？电脑兄，你还好吗？
好，选下去之后，它就会跳出一个这样子的视窗。接下来呢，你就可以来去设定这个 curtain 它的很多内容咯。那我们大致的讲一下，它其实在这边可以分成 curtain 跟 border 这两种，还有最后一个是 pipe and drape， 就是你的吊在杆子上的一个可能是布景啊，或者是像纱网啊，类似这样子的物件。那这些东西我们都可以在这边去做设定。那我们今天就只以 curtain 来讲就好。高度啊，这些东西当然是可以做设定的。那我们比较常使用到的设定当然就是高度，还有这个 open from。这个东西为什么重要呢？因为我们知道在舞台上的 curtain 它不一定只是一个翼幕，只是挂在杆上不会去做改变的。它有可能是像中歌幕，它会从对开的方式会从正中间打开，或是背黑幕，背黑幕也有对开的形式，甚至是大幕它也是有各种不同开的形式。所以你可以在这边去设定，比如说它是从 center 开，或是从哪里一个方向开，都是可以去做设定的。那如果我现在只是一个普通的翼幕的话，我就设定这样子就好。那接下来你就可以设定它的宽度，开的宽度啊，或者什么样之类的内容。那你当然也可以不设定它，因为我们现在要画的是翼幕，所以我们不会开关它。那这些资讯呢，大家都可以自己的去尝试看看。那这边它其实还有像 material 啊这种东西，就是它的材质啊这些东西，你都可以去做设定。然后像它这个，它是用线绑的啊，还是有用轨道啊什么的，这些其实也都是可以做设定的。那你设定的越仔细，它到时候跑出 3D 的建模就会越仔细，因为你知道 Vectorworks 它真的很方便，它帮你把所有东西的 3D 的模都建好了。好，那我设定完之后，我就可以开始画咯。我要画一个2.5米长的，那刚好我的灯杆上都有 tick 啦，我就不用再自己去拉那个数值，我直接点我的 tick 就好了。那我大概就是画2.5米长的一个 curtain， 我就画在这个地方，点一下，点一下之后，它接下来还会让你连着继续画下一个 curtain。那我们只是画翼幕而已，所以我们就不需要连着继续画，我就在原地再点一下，这样子你等一下系统它就开始建模，然后它的这个波浪的形式出现，然后它 object infer 它的资讯也出现之后，就代表它这个布幕已经完全的被就是系统给制作出来了。那这样子我们就有一个可以在 2D 或者甚至在 3D 可以使用的一个布幕了。对，那我们也是一样，稍微等一下它 3D 的东西下去跑。绝对不是这个软体很慢，是我的电脑很慢。对，这点我必须要就是澄清一下，我的电脑真的很慢。好 ，OK， 那这样子就完成了。那另外一边我们也来画一下吧。这一边我们也同样，我们也在这边帮他画一个一样的翼幕，一样也是2.5米长。2.5米，我点错点咯，我起始点是错误的，我们要把点点对。2.5米，好，2.5米，创造出来了 ，OK， 这样我就有2块幕了，对不对？我们把第2块幕也创造出来之后，我的电脑就又停住了。好，这次比较快 ，OK。那现在呢，我这一根从平面图的角度来看，我这一根杆子上就有2块幕了。那我们接下来呢，就用 3D 的角度来看，看它这2块幕长成什么样子吧。有没有？这下来我就有2块幕了，对不对？那你可以用各种不同的视角来去看这2块幕长成什么样子。那当然呢，你也可以去设定这2块幕的颜色。我们就把这2块幕选取起来。我们要怎么设定颜色呢？这就要回到我们最刚开始曾经讲过的这个属性工具，我们进到它的 soil 就是填满里面去设定我想要的颜色。那在设定颜色的过程中，你也可以选择去置入你想要的图片，或者是其他各种类型都可以。好，我现在选择完它变成黑色了，因为我们现在是在所谓的 wireframe 的状态，我们是看不出它的颜色，我们就快速的帮它跑一下 fast random work。好，这就是我们的 3D 的状态下3D 的状态下产生的，因为我没有消锯齿啊，我把锯齿给消掉好了，用 custom random work。好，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看到，它甚至还会有光泽，因为这个光泽事实上是 Vectorworks 它在跑 3D 的时候，你可以去设定的光泽。对，把这个呢，你看，当我们在跑 3D， 这个我稍微讲一下，在 custom 的 random work option 里面，你就可以看到，你可以去设定你想要什么样子的东西。那 lighting option 这个地方就是设定，当我在跑 3D 的时候，是不是会有一个基本的光泽，让我可以清楚的看出
我的 3D 物件，那就是在这个地方使得这一块木产生了这样子的光泽。好，那这个就大概说到这个地方啦。那如果未来还有什么要补充的话，希望我还有机会可以再去做这些简单的影片来告诉大家怎么去使用这个软体。那这支影片就到这个地方，那我们整个系列的影片就是这样完全结束了。那谢谢大家的观看，有问题的话请传讯息或者是留言给我，我会尽量回答。谢谢。